这样，我要把上面又掉的那些瓦片弄下来，再清理，要不等一下砸到了。哦，知道了，我们把这些东西收一下。 厨房没了，怎么煮饭好了吧？风雨过后便是彩虹，现在不是在弄吗？哎呀，不要上来！走，秦涛，哥去渠井那里把水挑上来。好。哎，太热了，这天气。来，这个哈，这个我在抖音商城刚买的可心油纸巾，质感幸福，油韧性好，光盘正品，超多小样，领券不到9块9，还不到一杯奶茶钱。我一次性入了这么多，花小钱试出适合自己的产品太值了。现在点商城左滑进试用领取，或者直接点击我评论区，就能一键领取9块9省钱护肤攻略，入手同款纸巾，多选几件出门旅游还带着方便。大牌美妆护肤小样，试用还得来抖音商城，点这里就能买。 你来，我来。走喽！哎呀，来。秦涛，去把那个炉生火。倒入西红柿，打个鱼汤，把鱼放进去。熟了，撒点葱花。对啊，那这里有火的。老爸，鱼塘那边恢复的怎么样了？对，刚对我无歹那家己。无歹，那无练无对，挖练几挖的啦。哎，数万好米，拍就几只过去地里，我这买到卖了，那么经济该往海热到了啦，这地里。狗又不能干，人不会吃哟。你看，奶奶80岁了都没有见过这么大的台风，这下你感受到了没有？太可怕了！那天奶奶在房间里都被吓哭了。那天我也被吓到了，我眼睁睁看着这些墙倒。只要人平安就好了，家没有了还可以再建。徐涛，赶紧吃了，吃完等一下我们一起去把你村里面的那些路清了。